各位亲爱兄弟姊妹早安，今日是圣日，阁是主日，今日阁是咱云溪堂基督教会59周年同庆的主日崇拜会，所以我相信咱大家人拢带着喜乐、阁感谢的心，要三甲来敬拜。其实咱逐礼拜拢喜乐，咱逐礼拜拢是带着感谢的心来，总是今日阁加一个原因，爱大大的阿罗主的名。现在无论你是伫厝内，还是伫礼堂，拢请你站起来，因为是咱要三甲来宣召，以后咱要三甲来祈祷。来，请听上帝的话，安尼讲：恁着阿罗耶和华在正直人的聚会中甲大会来，我要专心称谢耶和华。耶和华的作为伟大，欢喜以作为的人拢努力查究。伊的作为满有尊严甲威严，伊的公义永远长存。耶和华有恩典，阁有怜悯，伊手所做的拢是诚实甲公义，伊的训示拢是通信靠的。敬畏耶和华是智慧的开端，凡是怎样行的拢是明智的。耶和华该受阿罗得到永远。请咱大家人阿头，咱来三甲祈祷。阮感谢听阮的主，予阮今仔日有法能搁一摆安静落来，伫你的面前来敬拜你。阮大声爱恳求上帝的羔羊耶稣基督，用伊的宝血来遮盖洗清气阮，因为阮是得罪主搁得罪人的人，阮需要主的怜悯，阮需要主赦罪的恩典。求主你赦免阮，帮助阮以后唔爱搁安尼做，以后要听主，搁要听人。祝阮今仔日带着感谢的心到你面前讲，感谢主，伫59年前创办一个教会，有一挂基督徒忠心，愿意为主做见证，因三甲基督，因三甲查经，因三甲敬拜，因三甲传福音，因阁设立了一间基督教的学校。阮感谢主，伫这59年来看见，你兴起一代阁一代，一代阁一代，热心听主的基督精兵，为天国的事工来无用，为天国的圣工来拍拼。阮为着因所压的种子，所做的修行献上感谢。阮想起因所付出的一切，阮阁一摆对主讲：主啊，愿你也使用阮，阮也愿意予主家己来使用正做时代的工人，时代的见证人。今仔日所有的一切，阮崇拜的耶稣，拢交伫主你的手中。愿主你家己带领，愿主你家己祝福，愿主你家己悦纳。这个是阮的基督，奉主耶稣基督的名，阿门，阿门。咱感谢主，现在各位，无论是伫厝内，还是伫礼堂，请坐。咱现在要三甲来吟诗。阿罗主的名，
感谢主，咱通借着诗歌来敬拜咱的上帝；即时，咱通借着奉献来敬拜咱的主。马勒基第三章第十节有安尼讲：万军耶和华讲，恁着将着立的十分之一全然送入仓库，予我加温柔。安尼通试试我，是毋是为恁敞开天顶的窗户？克服何人，甚至无所在同地，只是咱通接着奉献来敬拜咱的上帝。
pleasant morning, Jubilee. For the past almost 2 years of this pandemic, we have experienced anxiety, fears, worries, loss, and different kinds of challenges. Questions that come to our minds are the following. Where is God in all these? Why is this happening to us? What about my future? Is this the end of the world as we know it? Is there hope? Do we still have hope? Psalm 23 says, "The Lord is my shepherd, I lack nothing. He makes me lie down in green pastures. He leads me beside quiet waters. He refreshes my soul. He guides me along the right paths for his name's sake. Even though I walk through the darkest valley, I will fear no evil. For you are with me, your rod and your staff, they comfort me. You prepare a table before me in the presence of my enemies. You anoint my head with oil. My cup overflows. Surely your goodness and love will follow me all the days of my life, and I will dwell in the house of the Lord forever." God will take care of us. God will take care of you through everyday's trials and difficulties. In this 59th anniversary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we can look to Christ, our hope, our Lord, our peace during these trying times. As a church, we have been in the forefront of engaging our people with the love of Christ and His truth to give us stability and care during these times. Therefore, we can rejoice in the Lord as we celebrate the Lord's goodness and faithfulness as a church. Let us count our blessings, name them one by one. Our church has provided our excellent online worship services, our access groups, morning devotionals to uplift our souls during the mornings, prayer meetings where we can come together and seek the Lord's face together, our Sunday school to train up the next generation, our fellowships to encourage one another, our outreaches to help those who are in need, assistance to our friends and family in these different ministries to help us cope with these difficult times. The Lord reminds us through His Word, found in Philippians 4, 6 to 7. "Do not be anxious about anything, but in every situation by prayer and petition, with thanksgiving, present your requests to God. And the peace of God, which transcends all understanding, will guard your hearts and your minds in Christ Jesus." Blessings, Jubilee, as we celebrate God's faithfulness and goodness for us today. It is with great happiness that I join you, brothers and sisters of Jubilee Evangelical Church, on our 59th founding anniversary. And I'd like to share a few verses from Scripture to greet you. This is from Apostle Paul's letter to the Philippians. "Grace to you and peace from God our Father and the Lord Jesus Christ. I thank my God upon every remembrance of you, always in every prayer of mine, making requests for you all with joy, for your fellowship in the gospel from the first day until now, being confident of this very thing, that He who has begun a good work in you will complete it until the day of Jesus Christ." And therefore, I send greetings from Lourdes and I and the family, and I pray that you will be strong for the gospel, contend for the Lord Jesus Christ and His Word, and know with confidence that the Lord will always be with you in the ministry of the gospel that that you have contended for. And one more verse from Acts 4, verse 12. This is the gospel that we preach faithfully. "Nor is there salvation in any other, for there is no other name under heaven given among men by which we must be saved." Happy anniversary. Lai, koku inhia di zibe. Lan hiện tại biết sang gấp chơi chỉ để cảm xia, để kỳ tô.
阮亲爱的主，阮感谢俄罗斯的听，阮有遐尼水的一个所在，有遐尼水的一个礼拜堂，有遐尼水的一间学堂，有遐尼水的两块地，在拢是主所赏赐的。主，予阮伫地顶有地，叫阮有一个所在通三甲聚集，有一个所在通做主的圣工。阮感谢主，伫过去的年龄，吃着兄弟姊妹的努力，献上这个福音的祭，你带领真侪人，吃着这个阮喜堂的圣工，吃着基立学校的圣工，予侪侪人认捌了耶稣。让他们接受主的时候，生命有改变，思想更新而变化。感谢主，这个是你所完成的工作。我们只不过是主的工具，主的工人。事工完成的时候，我们说，主啊，我们所做的是理所当然的，是应该的，荣耀要归给主名。我们感谢主，在这个这么多年的里面，有这么多无常的聚会，无常的报道会，无常的分享会，无常时举行的崇拜的聚会。主啊，这拢是阮的福分。到阮拄着疫情的时阵，无分人三甲伫一间大敬礼堂内面三甲敬拜，阮就想起过去原来每一摆踏入圣殿就是恩典，每一摆甲兄弟姊妹伫圣殿内面相见。就是恩典，每一摆坐落来，有阮的兄弟姊妹伫阮的正边，伫阮的左边，伫阮的头前，伫阮的后面，原来迄个是恩典。每一摆散会的时阵，阮唔爱倒去，佮留落来，要甲兄弟姊妹三甲讲几句话，三甲沟通。原来迄个也是恩典，感谢主，你予阮的恩典实在是算袂了。求主你帮助予阮领受恩典的人，也成做恩典的出口，将主的恩典传开，予搁较侪人有法能享受主的听。感谢主！现在59周年的时刻，阮搁一摆讲主啊，哈利路亚，荣耀归你的名，唔通归予阮的名，乃是归予你的名。这个是你的家，国度是你的，荣耀是你的，一切拢归乎主的圣尊名。感谢主，奉主耶稣基督的名，感谢。阿门，阿门。来，兄弟姊妹，再落去是咱要三甲思想主话语的时间。来，请咱大家人将咱的心，将咱的耳孔带到主的圣坛面前，将心灵、耳孔拢献予主，来领受今仔日伊要予咱的信息。今仔日要甲各位三甲分享的是《罗马书》第十二章对第九节到第二十一节。咱正阿讲伫这个月的开始，咱是讲到《罗马书》第十二章第一节到第二节。落去呢，咱伫即个第三礼拜啊，伫英文堂有讲到第三节到第八节，以后阁讲第九到二十一节，总是咱即个闽南的聚会哦，无机会去讲迄两段，所以今仔日呢，将其中一段摕来阁讲落去。罗马书第十二章对第九节到第二十一节，罗马书第十二章对第九节。到第二十一节，圣经安尼讲：听唔通虚伪，歹就厌恶，善就持守，就以手足之听彼此相亲，用恭敬的心互相礼让，温困唔通平淡，心灵就喜乐，常常服侍主，在盼望中就喜乐，在患难中就坚忍，基督就行切，圣徒有缺乏的就要接济，客奴就热情的款待，迫害恁的就为因祝福，只通祝福，
唔通咒诅，要甲欢喜嘅人三甲欢喜，甲哀哭嘅人三甲哀哭，要彼此同心，唔通心高气傲，多咩虎咒卑微嘅，唔通自以为聪明，唔通用歹来补歹，大家以为美嘅事，要努力去做。可能的话，总要尽恁的所能，甲人和睦。亲爱的啊，唔通为家己心冤，宁可听候主的吩咐，因为经典记着主讲：心冤在我，我必报应。相反的，如果你的手碟那枵了，就可以食个；那嘴大了，就可以啉个。因为你安尼做啊，就是将火炭堆伫伊个头顶面啊，唔通互歹所赢，反被伊好赢歹；唔通互歹所赢，反被伊好赢歹。是的，这就是今仔日这段经文，咱来三甲看，这第九节怎啊讲呢？伊讲听唔通互为。歹就厌恶，好就耻笑。那简单讲啊，就是讲什么呢？三听就真诚，就尊善避恶。安尼十字就讲了了，好。啊，过落去这第十节怎啊讲呢？第十节讲就以手足之听，彼此相亲，用谦敬的心互相礼让。啊，咱用十。你来讲个，就讲三听拿手脚，要互相尊重啊。所以呢，这两则啊，我能将这二十字啊，该总合起来。三听就真诚，就尊善必恶；三听拿手脚，要互相尊重；三听就真，你在听是人所需要的，人若无有听。人就真可怜，人若无听，人这个性地会恶化。人若领受着听，伊的性情会较好；伊若领受着听，伊会晓要听别人。人拢需要听，所以上帝创造你甲我的时阵，就紧紧放一寡人伫你甲我的身边来听咱。一个叫做爸爸，一个叫做妈妈。咱大声是享受父母的听，后来享受阿兄阿姊的听，享受咱的朋友、咱的先生、咱的牧师的听。是的，人需要听，听会改变一个人。有一寡囡仔，伊伫放学的时阵唔爱倒去，前啊到天暗咯，拢总同学倒去，伊无法落去才倒去。干阿姊呢？原来伊厝内无听。伊唔爱倒去，伊若倒去，伊也艰苦。伊尽量要待伫外面，到我无法咯。天暗暗，北倒摇摇咯，啊就赶紧就倒去了。总是这个囡仔，当伊得到牧师的听的时阵，得到牧师娘的听，规个人改变起来。伊知影讲，原来我有价值呐，世界有人听我，耶稣听我，上帝听我，伊就改变了。听就真，真甲善这两项是无可能分开的。听那无真是假的，假的听是用来骗人，迄个真正惊人。真侪年前有一个人，伊差不多规世人啊坐监，啊路要放出来，所以真艰苦。真艰苦的时阵，伊唔忙讲有可能伫即个结婚内面找到喜乐。啊、所以呢，就跟一个人结婚，这是在北美的所在，有 North America。这个跟他结婚的呢，是在越南来一个比较少年的查某囡仔。啊，所以伊就跟伊牵手，牵手了两个人三脚徛，徛到五年的时阵啊，这个查某囡仔摕到身份了，变 citizen 了，转怎啊？转随时跟伊离婚啊！你想伊的心怎啊？听那不是真的哦，真实的叫人的心破碎啊！伊就是安尼，真正失望。伊想讲，我找到一个有可能规世人甲我同行的人咯，
想无到这个人的疼不是真的，这个人的疼是假的，真甲善无可能分开。那是真疼，才是爱你好，不是爱你歹。所以才讲三疼就真诚，就尊善，必恶真甲善袂做你分开。咱的疼就有真，就阁有善。感谢主，圣经阁讲什么呢？三疼拿手足，手足当然咱中国人讲。是指兄弟姊妹之间，个咱讲手足之亲，就是兄弟姊妹中间的三疼啦。唔是咧讲脚甲手呐，总是中国人用手足来讲兄弟姊妹，真有意思啊！干阿姊啊，你看这张图个，这仔囡仔是咧做啥？咧爬山啊！看起来哦，这山无好爬呐，伊这山哦是一个山壁啊，是一个 cliff 啊。伊个厝内哦，伫山顶面呐，所以呐，对山落来伊就爬楼梯啊。你再对这个山顶面爬到山下面，就偌悬无？2600几尺啊！咱马尼拉最悬个大厦是 Grand Hyatt， 66层楼啦，遐尼悬呐！你想你要坐电梯对第一站到66层，就几分钟啊？总是伊这个山壁，你知是偌济无？是200层楼的高啊 ，not just 66 stories, but 200 stories high， 是遐尼高。伊即仔囡仔对顶面爬楼梯落来，是要去读册啊，唔是去旅行啊。你若看仔囡仔爬的楼梯是啥物楼梯啊？是顶的啊 ，vine ladder， 即个楼梯无好爬呐。以后你要爬2600尺啊。你再要爬起去哦，要90分钟啊！要爬落来哦，要60分钟啊！你惊人是啥物啊？有诶所在哦，无楼梯啊，因为伊是17个顶诶楼梯接做一下，总是到一寡所在无楼梯哦。你是用手咧捡石头哦，爬过去另外一个楼梯啊，是安尼爬啊？这个是第细汉诶学生啊，伊只呐六岁，所以因老爸哦，该绑一条。绑一条线咧后面啊，唔是线哦，绑一块真高真高的一块布啊，绑伫伊个身躯。万一伊只个囡仔无小心嘛，因老爸赶紧解救咧，就安尼要去读册。你在后来政府看到因遐尼可怜哦，该起一个新的楼梯啊，是钢铁的楼梯啊，所以即摆要爬哦，较容易爬咯。总是你看，也阁是真斜呐，所以要怎啊爬啊？手脚啊！用脚啊，用手啊，袂用钱啊，用脚啊。你厝内楼梯钱啊，用脚就够硬个，是无？总是你有时阵手嘛是翘咧，较安稳啦。伊即个若无手煞袂做呢，就脚手合作伫咧做，是诶。脚甲手就是安尼合作啦。你诶脚若咧上啊，你诶手会去爬啊。你手若吸袂着啊，你诶脚会捏脚尾互伊吸着啊，是无？脚甲手就是安尼的合作，遮讲到啥物呢？三疼就亲像兄弟啊，亲像脚甲手啊，脚手来顾，手脚来帮衬，就安尼很亲啊。总之你知哦，伫广东古代的文化内面啊，是怎安尼？兄弟之间哦，有大有细呢。你若是阿兄哦，财产是摕两份啊。小弟真啊摕一份啊，第二个小弟一份，第三个小弟一份，真啊，迄个大兄摕两份啦。就是讲哦，伊这个哦是老爸的心属人啊，是第一重要的，是的。只讲到三听，亲像手足，亲像兄弟。啊，兄弟是你是兄，还是我是弟，还是你是弟，我是兄，要怎啊？老爸迄句来了啦，伊讲什么啊？互相尊重。你要尊重伊，咱像伊是师大的是阿兄，啊，伊尊重你，咱像你是师大的是阿兄，那安尼落去对头有礼数啊，就真好办代志，徛起就有三听，所以圣经讲啊很水啦，三听咱兄弟，像阿兄像阿小弟啊，你将对方当作阿兄，啊，对方将你啊当作阿兄，哇，安尼哦有礼让。
就真正随你看圣经真正丰富。佮落去讲甚物呢？温困唔通平淡，心灵要喜乐，常常服侍主。假设讲到属主要温困，第十二节讲甚物呢？伫盼望中要喜乐，伫患难中要坚忍，基督要行切。所以这个呢，那有可能用三句来讲：盼望中尽乐，患难中坚忍，基督要行切。所以四句加起来就是这段的信息啦。头先咱属奉主要跟哪只啊？要温困啊，温困是出力啊，温困是真紧啊，温困是赶紧要做去好势啊，唔是赶赶清才做呢，赶赶佫做啊好好势势，是迄个温困的意思。以后呢，伫盼望中就存喜乐。咱的属奉定定是带着盼望，因为咱也经咱正也讲有一日。主的江河水，主的江日光会结果子，所以咱是有盼望。在这个盼望里面，茫灰心，就喜乐；舒放就困，就搁有望，就搁有乐。哇，真水哦！十二拢总讲起来，搁落去讲什么呢？舒放会拄着艰苦啊，所以在患难中就干哪只啊？坚忍啊！你在患难这里里哦，耶稣在咧讲末世的代志的时阵，伊讲后来哦，要有一个大灾难。Great tribulation, 啊是用这个字啊，所以咱英文该翻译做 persevere in tribulation。在艰苦的中间啊，你要坚持啊，唔通淡薄艰苦，那说停落来，说无做主工，袂做的，总是靠家己，而这个骨子心无够硬，要祈祷啊，祈祷要行切。所以这四句加起来真正水，和舒放的人有一个印象啊，要温困，是有恩望，所以会最欢喜。有艰苦，总是咱无退，咱坚持，咱忍咧，咱要干哪只？祈祷，求主予咱开力，咱行切的祈祷。搁落去讲到什么呢？圣徒有缺乏就着接济，客遇着热情的款待，要甲欢喜的人，三甲欢喜；甲哀哭的人，三甲哀哭。真简单十字，要接济圣徒，要同情他人。搁落去讲着彼此同心，唔通。心高气傲，都要互助谦卑的卑微的，唔通家己以为是聪明的。这个两句来咯，要谦卑佮温柔，互助卑微的人。所以这四句啊，佮佮加起来是甚物啊？要接济圣徒，同情他人，以后要谦卑温柔，互助卑微者。你在这讲到接济圣徒，是讲到什么呢？基督徒帮助基督徒，伊有需要，咱帮助伊。态度就清楚，伊唔是比你较差，伊只那是有淡薄的需要。伊唔是外人，伊是家人，伊是兄弟，伊是姊妹，所以咱该帮助。所以叫做什么啊 ？Help needy believers 啊！伊有需要，伊果是咱家己人，咱才是爱家斗三战。在咱教会，敢是有真侪这款的经验吗？敢是有真侪这款的见证？无人入医馆咯，费用真正大，要怎啊？伊家一个无法啊，无，咱大家来，哇，大家三个帮衬，这是真正水的一个见证。同情他人，人若咧艰苦心，你就甲伊艰苦心；人若咧欢喜，你就甲伊欢喜。这是一款的贴心，佫是一款的礼数。你知咱今仔日真侪人参加 Viber Group 啊，有时阵我看见 Viber Group 无是怎啊，啊忽然间有人死啊，啊就大家讲吼，啊这个啊 condolence， 讲三句 condolence， 忽然间一个出来讲 Happy Anniversary， Happy Valentine， 迄完全无 sensitive 啊，完全无去体会迄个时阵人咧艰苦，你才甲人发 Happy Valentine， 你全去惊死，讲这个人到底是知影我咧艰苦啊无啊？哦，是安尼啊！咱 Viber 内面你要真小心，那是松鼠，你茫乱做去讲喜鼠，但迄个松鼠了，你再讲喜鼠，安尼就是什么啊 ？Sympathize， 同情他人，佮落去讲着谦卑、温柔、互助、卑微者，这个免大解释啊！真侪年前，马尼拉大荒台的时阵啊，大家所在中水啊，真侪人走去二楼，有个人走去厝顶了啊！你知有一个啊，这个。啊，生理最啊也大，也有钱的人，啊，伊伫伊家己的厝内，啊，煞无法力，无通食啊，
哎呀，生毒的物件哦，袂记浮起来啊，中大水啊，要怎安怎？伊在厝边在艰苦的菲律宾人真怂恿诶，因就跳出过哦，摕食米来回食啊！哇，即仔人咱看起来是卑微诶，原来伊诶贴心遐尼伟大啦！伊看见即个人无通食，咱有咱分淡薄互伊哦，其实伊嘛是无偌济，哇，即个真伟大！你着甲卑微诶人做一下，你着对卑微诶人学习，真侪时阵你会发现，你比伊较卑微。你比伊搁较低啊，因为伊有搁较伟大的美德，伊有搁较伟大的贴心，互咱通来学习，啊，求主帮助咱。即个第十四节内面，甲咱讲什么呢？迫害恁呢，要为因祝福，唔通就做，只通祝福，只通祝福，唔通就做。搁落去十七节讲，唔通以派报派。大家以为美的事就努力去做，可能的话总要尽你的所有法力的跟大家人和睦。亲爱的，不能为家己心愿哦，宁可听候主的分哦，因为经典记着讲，心愿主讲，心愿在我，我必报应。相反的，如果你的手掌摇了会吃啊，如果伊吹打了会啉啊，因为你安尼做哦，是将火炭堆伫伊个头顶面啊！因为个那是，因为咱基督徒就爱学习讲，唔通互歹所赢，反被以好赢歹。这段经文也是有人用二十字来讲啊，怎话讲呢？要以好赢歹，为求得祝福，无家己心愿，要听候承诺。你知哦？咱拄着人对咱好，咱对伊好；咱对着人对咱歹，咱会对伊歹。这是自然的反应。你对我真有礼数，我对你真有礼数。啊，你对我真恶，啊，我嘛是对你真恶。哇，你要扭我，啊，我会扭你。啊，你要签我的位，我都签过去，是安尼无？这是人自然的反应。所以圣经讲到这段的时阵，超工讲到什么啊？敌人呢？咱对敌人是第一无客气的，因为咱唔爱伊，伊唔爱咱。有个人啊，看见敌人就犯罪咯，唔免讲一句话，唔免一举一动，看见啊，心内随时犯罪咯，迄个恨人的心随时兴起来，是无？罗马书十二章甲咱讲什么呢？咱就心意更新的变化 ，transformation。Transform， 这是要改变什么啊？这是要改变咱的反应。人和咱的是歹的，咱要怎啊反应？咱那是关在将歹的好伊，这是也未心意更新的变化的反应。这是自然人对落的人的反应。圣经讲无，你是要 transform， 你是要心意更新的变化，所以你的反应就无同。你在咱人啊。规世人拢咧反应，人叫一个名，咱头歪过去；人对遮甲咱骂一下，咱笑着一摆；人对遮甲咱讲好话，哇，咱欢喜一摆。咱常常咧反应，有时阵咱主动，有时阵是咱叫人，有时阵人叫咱，有时阵咱讲人，有时阵人讲咱。所以呐，按你讲啊，咱平均讲了啦，咱规世人一半哦是咱咧主动，一半哦是咱咧反应。你这个反应的操练，那无好好更新你变化，啊，你就一般咧犯罪啊！逐摆反应，逐摆是咧犯罪，那会做安尼啊？是的，圣经甲咱讲，心意更新变化，讲啊到第一艰苦的这一点是啥物啊？敌人啊！你要怎啊款待你的敌人？圣经讲啥物？只通祝福，唔通咒诅，该讲好的，唔通该讲歹的。这是什么意思啊？这是讲哦，你将伊当作朋友啊。敌人，咱应该是要害伊个，总是咱无要害伊，咱要给伊祝福。敌人，咱应该是要骂伊个，咱无要骂伊，咱要给伊祝福，是迄个意思。祝福迄个是对朋友啊，是耶。圣经讲，将你的敌人哦，当作你的朋友啊。你在广告之后，有个人会讲啊，这个敌人欺负我啊，我阁对伊好。啊，对伊好，当然无唔对，唔过公道伫倒落啊！
Where is justice? He was my enemy. He is still my enemy because he has not yet paid for the damage he has done to me. And I bless him. Where is justice? Where is fairness? Where is righteousness? 正是的呢，因为上帝也是听人，上帝对人也公义，伊是主爱，伊也是正义，所以咱两项拢要看重。有一摆，有一个人，以前是我中学诶，即个同伴，啊，即个人呢，伊大汉咯，做大人咯，做老爸咯，啊，所以一摆伫菜馆内面咯，去甲一个警察冤家啦，啊，咱即个同学哦，煞夹枪出来啦。啊，所以这个警察咯，啊是夹枪出来啦。啊，这个同学说唔爱个，甲伊冤家了个，啊，全歪头要走个。那在这个警察咯，说该开枪啊，开枪了哦，我这个同学全死去了。死去的时阵，家庭真受气啊，啊就开始告了个。啊，所以告，哇，告啊也久哦。告真久的时阵呢，这个家庭就去通知迄个警察啊，讲我要甲你三甲见面啦，要甲你讲几句话啊。哇，这个警察真惊啊！现在伊咧告袂赢哦，要召我出去哦，全当场甲我解决啦。所以警察出出伊讲无，若要见面哦，就对 public place 啊，公共所在啊，就对菜馆啊。啊，所以迄日呢，迄个家庭的代表就去了，啊，这个警察也是去了。所以这个家庭甲警察讲，阮哦，知影讲下礼拜法官在要判了你在世输的啦。阮走后门甲法官拢总讲了了啦。啊，所以呢。你若抓去关哦，是关家哦，家格内面哦，你才是死的。因为你是警察啊，你抓真侪歹人啊，拢总关伫内面啊。今仔你家己一个入去无夹枪的呐，免廿四小时就无命了。总是阮无要搁过了啦，阮要赦免你啊！哈，要赦免我？是的。这个警察听到规个人袂明白，要赦免我？我问你哦，下边了哦，伊就去坐监无？这个警察拍死人，这个家庭落尾讲下边，伊就去坐监无？警察未明白啊，干那真奈安尼啊？讲因为阮信耶稣咯，耶稣叫阮就下边人啊，所以阮真大挣扎呐，挣扎了也久，落尾决定要下边你啊，就坐监无？奉耶稣的名下边你咯。变耶稣的听下边你咯，要坐监无？其实这个警察咯，伊做了三项唔对的代志，犯三个罪，头一个是啥物呢？伊拍死人，得罪这个人，得罪伊的家庭。第二，伊违反菲律宾的国法呐。第三，这个死的人是按照上帝的形象创造的，你拍死一个上帝的形象创造的人，你得罪了上帝。三项要怎啊解决啦？头一项就是讲啊，得罪迄个人，迄个人要怎啊？会做报仇，伊也会做讲我原谅你，看伊选择倒一个。第二，你违反国法要怎啊？违反国法你就刑罚啦。You broke the law, you must be punished in accordance with the provisions of the law。个逻辑是咩呢？总是。总统那个你跌下，讲无咯，你会做切起来，你会做倒去咯，啊，伊就解决咯，无代志咯。第三，伊跌做上帝，伊若坚持讲无迄个人恶我，所以我该拍死。哇，伊无要悔改，伊受审判。总是伊若讲是啊，虽然伊恶我，我唔应该拍死人啊。主啊，你赦免我啊！伊若悔改，就通得到赦免。所以就坐监无。在世嘛对，因为你怕死人啊，总是代志未了呢。迄、那个家庭讲哦，因为耶稣疼阮，耶稣赦免阮，所以阮要赦免你啊。所以虽然阮甲法官讲了，你知哦 ，we will withdraw the case 啊，伊个案件阮阁多收回啊，你免阁坐监了啦。迄、那个警察听了，不但未明白，全当场坐咧遐大哭。罗马这个警察都去伊家己的所在地拉古纳，全开始去做礼拜，去参加教会。是的，唔忙讲后来伊悔改啊，三项拢解决呐，家庭原谅，因为耶稣听阮，这个案件阁收回，因为耶稣叫阮
下面人唔通家己伸冤。第三，这个警察家己咯，你要悔改无？你若悔改，你会得到拯救。是诶，有公义无？有啊，伊应该要坐监。总是阮决定讲，唔阁故意咯，收回起来。应该要坐监的人无坐监，应该要坐监的人走去伫礼拜堂咧做礼拜，咧学习主的话语，有奇妙无？圣经讲唔通用歹报歹啊，唔通为家己伸冤啊，宁可听候主的愤怒啊。因为经典记着讲什么啊？主讲伸冤在我，我必报应。唔通去报应，唔通去伸冤，这当大真当啊！你知人就是安尼啦，咱也袂下面人啊，伊拍咱一下，咱会拍伊十下啊；伊拍咱十下，咱会拍伊一百下啊。因为干哪只，这就是报仇啊！加给你罚，加给你艰苦啊！唔是出的公义啊，头一个出的公义，第二个出的恨啊！唔通好歹也过，要以好也歹，听候上帝，交托上帝，上帝会按公义来处理。唔通甲你讲，你若无执行公义，就全无公义。有一个比你更加公义、更加看重公义的上帝，伊目睭金金，达行拢看见。你若唔处理，伊会去处理；啊，你若要处理，伊记你去。哇，咱唔通好讲家己去。唔通为家己伸冤，求主帮助咱，以好也歹，无家己伸冤，即个叫做 transformation 啊，心意更新的变化。怎啊考啊？考伫迄个你第一工考接受的人，你会得人心定。要怎啊？我无伸冤，我交托主，我要用好也加歹，求主帮助咱，将主的话藏伫咱的心内，求主帮助咱，将主的话活。在我们的生活的中间，感谢主。现在兄弟姊妹，我们来参加我们的回应诗。
现在请兄弟姊妹大家三甲起立，咱要三甲来祈祷，咱用主加是咱的祷文来三甲祈祷。阮伫天顶的父，愿人拢遵你的名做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伫地顶，亲像行伫天顶。阮日用的饮食，今仔日赏赐阮，赦免阮的罪，亲像阮赦免得罪阮的人，无叫阮拄着试探，请求阮脱离凶恶，因为国度、官兵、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门，阿门。三一上，咱三甲来吟俄罗斯名。现在大家额头、目睭放开，领受祝福。但愿救主耶稣基督的大厅充满你的心，但愿执行公义的上帝安慰坚固你的心，但愿圣灵保惠师在你和我的心里面工作，帮助我赢好赢歹。你的祝福是奉圣父、圣子、圣灵的名，阿门，阿门。